来，你们超围的朋友往前面走了，欢迎你们到这里是四川是否？阿弥陀佛。好美呀！哇，20块加一张，20块加一张。熊猫，可以。哎呀，它下来了，美邦邦，真可爱。它真的下来了嘞！哦，这里还有一只。哎呦，这北大好吃呀！睡觉的时候一动不动，摔下来就没救了。尿尿了，尿尿。这一个，很好，过来一个。真可爱，会被你吃倒，一天吃60斤。不要跟你讲，吃那么大份，我还想吃下什么哟？真的好。